填充 A 这一题是一个递回加上这个二次多项式，那我们先把这几个数字先写出来， A1 是1,2,5,12。 好，那它现在给我们的关系是说，哎，这两个呢前后项的差是一个 F 这个二次多项式，所以这里差1，这里差3，这里差7。好，但重点是，哎，这个是某一个 FN-2。 好，那当然这里呢就是 F0、 F1 跟 F2。 好，那如果我们这边用一些小性质，计算上可以稍微快一点点。好，那我先用一个比较快的方法，等一下再讲好不用这个性质的方法。所以这边的话呢，你看我们这边差2，这边差4。好，那就是二次呢再把它减一次就变成一次的。那一次再相减就变成常数项。所以接下来这个都会差2齁，就是大致精神就是二次减完变一次，一次减完变常数。好，那这边我们就可以反推，好，所以这里会是这个 6， 那一样就反推7加 6， 这里就会是13。好，那接着这个数字呢就是12加 13， 就是25。好，所以 A5 这里就会是25。好，这个是利用这个多项式，如果这是连续的多项式，你相减呢就会降4。好，那如果你今天不知道这个性质，其实要慢慢推也是可以。我们利用 F0 等于 1， F1 等于 3， F2 等于 7。 好，这三组条件呢，其实你也可以去解这个二次多项式。这个解出来，我过程就不慢慢写了，能解出来会得到 S 平加 X 加 1。 好，的确满带0是 1， 带1是 3， 带2是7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再一样嘛，我们这边我们需要 F3。 好，所以 F3 这里就会是那个9加3加 1， 这里就会是这个13，再把它加回来就得到25。好，所以你可以用这个差值去解 Fx。 那如果你注意到这里是那个连续多项式，它相减了之后它的那个次方会降一阶，好，这样子我们可以更快的解出这一题。